的上海世博会打出了科技世博、低碳世博的口号。世博园区大量使用太阳能，大量搜集雨水再利用，在园区通行的上千辆汽车，通通都是强调清净能源的环保车辆。就连垃圾的处理也隐藏隐形看不见的新科技。是刷哪边？上海世博会展现高科技的应用，从入口就开始。在刷的时候，然后这边有个摄像头会对准你，然后你把你的头像拍出来，如果那边会有显示那个照片还有你的信息。如果是人证不符，还有就是跟你的那个摄像头拍出来的人不一样的话，他就算你不能通过。每天8万多名的工作人员跟数千位的媒体记者都必须借由这个具有防伪功能、内建 RFID 的无线射频晶片的通行证验证身份，才能够进入园区。园区中心的世博轴也极力展现这一次上海世博会的主题：绿色、环保、生态跟节能。在世博轴的平台上有6个像这样的大型网状结构，它叫做阳光谷，它能够收集自然光到各层的空间里。阳光谷本身有一个很强的观赏效果，但还有一种，它本身一个是收集阳光，就它这样的利用自然光线解决了世博轴上下的一个照明问题。阳光谷同时又是一个很好的雨水收集系统，如果下雨的话，阳光谷自动把水收集下来，这个水收集起来以后可用于浇灌。白天阳光谷照亮了整个世博轴，夜晚大量不同颜色的 LED 灯更点亮了世博轴，让园区的夜晚显得格外的亮眼。园区有80%以上的夜景都采用节能的 LED 灯。整个上海世博园区有900个足球场大，相当于台北县中和市的大小。在园区内有交通车连接黄浦江两岸的浦东跟浦西园区，在浦东园区内也有2线的交通车定点停靠再送游客。在世博园区内有上千辆的新能源汽车，强调完全没有污染排放。清洁能源车跟普通车是看不出区别的，我们世博园区这么多参观者，他自己体验一下清洁能源车，他会留下很深的印象，同时对这个产业的发展提供了很好的平台。每天有超过20-30万的人进出世博园区，垃圾的处理也是主办单位的一大难题。这是世博园区里面一个相当特别的垃圾处理系统，当垃圾投入之后，会被强大的气流以40到60公里的速度运送到地下3米的垃圾处理站。不过世博园区内还是有许多大大小小的传统垃圾桶，这套垃圾气力输送系统到底有没有派上用场不得而知。世博会从5月1号开始一直到10月底，这场科技跟文化的盛事虽然强调科技环保绿色跟节能，但到底真的节能减碳了吗？恐怕是见仁见智。记者陈淑君、彭耀祖，上海世博会采访报道。